西湖边上298一份的泉水牛肉，其实在家复刻也超级简单。牛肉尽量选金钱腱或牛腱心，我泡了2个小时，中间换了1次水，接着冷水下锅。这次配料比较简单，为的是不夺牛肉本来的香味。先用大火煮，等水开后把浮沫撇干净，不用换水，直接转小火慢炖2个小时。这道菜做法其实挺简单的，炖好的牛腱子已经满屋飘香了。把牛腱子夹出来晾凉，晾肉的时间顺手把厨房也打扫了。晾好的牛肉用保鲜膜卷起来，可以扎几个气孔，放进冰箱冷藏1晚上。第2天拆掉保鲜膜，切开看一下，定型的相当不错。切成这种2毫米左右的薄片，肉也是不会散的。你看这个金花多好看。泉水咱们就用矿泉水代替。接下来开始做泉水牛肉，锅里来点盐、泡椒和白胡椒粉，放入切好的牛肉，开中小火炖到水微滚，大概2-3分钟就可以关火了。撒上多多的香芹粒，汤是这种清澈的状态就很完美。泉水牛肉就搞定了。最近天气热，再切点牛肉或冬瓜丝，做个凉拌米皮搭配一下。泉水牛肉，哇，这不就是我的梦中情汤吗？夏天整这个组合，我真的会爱。来喝汤哦。先来口汤，哇，看似清汤，实则非常有味道。正在帮我拌米皮儿。好，我拌完米皮儿。我这个是红油味的，我超爱。这个绝对不是那种清淡口的那种汤，这个泡椒还